咱个肉呢，一百五十年前啊，慈禧太后老佛爷没吃过，这是真正的宫廷肉子啊。咱这个猪啊，和别猪它都是不一样，是从小到大听着音乐长大的，而且是听的华语乐坛前一百首最流行的歌曲，凭猪的心情放音乐。今天我来到了泰山的脚下肥城石横镇的一个地方，今天我要见一个牛人，肘子大王。这个大哥的话，一天卖肘子的话能卖掉3500个，我是真不信了。镜头跟着我来看一看是不是真的。做肘子啊，第一步先用清水浸泡2小时，浸泡出来的血沫啊，开干啊，这都是选过最好的食材，都是选过市场最好的食材，坚决不用动锅啊。浸泡2小时以后哈，再清洗它的这个脏东西。下面烧开水，再浸泡肘子血沫。用热水的话，再焯一下。是的。这样的话，这个血水的话就处理得干净了。对。这道工序，放葱姜。料酒，去除这个肘子里边的多余的血沫，这样吃起来更干净卫生。大肘子开始下锅，大肘子看着光，表现光硬。焖煮以前看不出它的沫，你看煮了以后，看这沫厉害吧？我把一会儿把它磨给破掉，都差不多漂亮光硬了。慢点磨，看一会儿把那个血沫，一会儿把这个肘子血沫都揪出来了，看脏不脏？你看肘子血沫，你看脏不脏？光撩这个毛啊，我最喜欢撩毛了。光这个撩毛枪，一年得去个也得用个几十把、七八十把吧。你看它这毛，越来越厚，多厉害！这毛，看了？你看这个肘子毛多厉害啊！烧焦了以后啊，这个味儿成天闻了，它感觉很好闻了，不闻它难受了。撩完毛以后再清洗一遍，这样直接放心。这洗完能多干净？哎呦，干净多了。对，很光滑哈。哎，是的。下面在这上放糖，咱这是平常的工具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啊。放糖锅啊，咱这个糖锅啊，保持正量正量的，不用含量。这样上完色以后，正经瓦样的。开干！大哥，哎，您这一天的话能卖多少个嘞？500个。旺季的时候一天能卖多少个？3500个吧。3500个？对。那你太厉害了。咱这个一般怎么卖呀？24一斤，计时上秤。24一斤，那一个的话大概多少斤嘞？20斤左右，50块钱左右，40多块钱。
那你这一天营业额的话，不得将近20万？旺季的时候，16、17万。对，不愧是这个肘子大王哈，太厉害了。还行吧，大肘子下油锅，洗个澡喽。大哥，哎，您这个油的话多久换一次呀？5、6天。5、6天换一次。对。哦。那个油脂，油脂要是不好的话，它炸出来种子色泽就颜色就不行。必须用好油才能炸出好的颜色。看这种子开始上色了，炸的这都干成皮了。看俺兄弟大肘子洗完油澡以后，看这色色，瞧这色色亮不亮啊，多有食欲感啊。看洗完油澡每个肘子都这么亮。看上完子洗完油澡以后，看这色色，这样吃起来肥而不腻啊。这是我家传家之宝，必须得炸它，炸上100下，炸多了呢它太咸，炸少了呢不入味儿，这是规矩啊。100下少一下都不行啊？对，少一下就不行，少一下出不了这个味儿是吧？对。哦，学习了学习了。这个炸完以后的话再卤一下就行是吧？炸完以后再卤。哦，卤2个小时，每8个小时。我这个肘子是有来由的，听家老人讲啊，我奶奶爷爷在慈禧太后身边啊做御厨，那时候慈禧太后特别爱吃这肘子，所以说叫宫廷御肘。虽然我只做了30年，配方一直流传到现在，我也在不断的改进，让我们老做到极致。这个肘子和别肘子是大不一样，咱是选个最好的后肘，这个猪啊，这个后腿必须蹬够10万次才能符合咱这个肘子的标准的。咱这个猪啊和别猪它都是不一样，是从小到大听着音乐长大的，而且是听的华语乐坛前一百首最流行的歌曲，凭猪的心情放音乐。这就是我卤肘子的30种材料。30种材料？对。哎呀，这都有啥嘞？哎呦，这都是大路边上的。大路边上的，哎，我这一数的话怎么就10多种啊？剩下那部分告诉你，这都是奥秘。奥秘啊！哎呀，太厉害了啊！哎，你手里边拿的这是牙刷吗？不是牙刷，这是盐度计。下锅以前，我必须得测试这个盐度，为了达到您的最好的口感，必须测好它的盐度以后再下锅。哦，它只要灯一亮就行，不嫌晃眼了。这是我煮肘子料包，所有的料都在里面。所有的料都在里边。对，总共有3个料包里面。这一个有多重啊？一个得6、7斤吧。6、7斤啊？对。哎呦，比20多斤大料呀、啊。对。您这个汤的话，是不是老汤了？老汤，回老汤。哦，您这个汤的话多少年了？到我手里30多年了。30多年了，没换？没换。30年老汤没换过啊？这个料包是多久换一次嘞？换一个，每次换一个，哦。它循环着来。第十一道宫廷御肘开始下锅。煮2个小时，焖10个小时。哦。这满满的一大锅呀！这一锅能放多少个？不到100个。哦。也就是说明天的话才能出锅是吧？对。明天一早，宫廷肘子来了。哎呀嘞，我口水都要流了一地了哈！大肘子上桌了，哎呀，这还有蒜泥啊！咱这边的话，必须得尝一尝这个宫廷大肘子啊！香喷喷的这个宫廷肘子上桌了。说实话，今天咱就是奔它来的哈，先把它和开吧。这煮的是已经很烂了，看一下，都已经脱骨了，哎，烂不烂乎？哎呀，诱不诱人？你看，烂不烂乎？太烂乎了啊！而且它这个的话，它这个都用的是后肘，这个骨头啊特别小，啊不是用那种大的特别大的骨头啊。而且这个是用的这个猪的后肘做的啊。
老板刚才说了，这个猪的后肘啊，它那个脚后腿吧，它蹬10万下，这个肉的话才这么紧实啊，而且这个皮薄肉多。然后呢，咱来这蒜泥哈，来尝一尝。说实话，我口水都要流了一地了哈。我尝一尝这个肘的哈，确实是太诱人了。先来一块皮吧，这个皮的话，我跟你讲，特别的香啊。哎呀，你看，满满的胶原蛋白啊，稍微蘸一下这个蒜，尝一尝啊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哎呀，过瘾！好久没有这么吃肉了啊，在山东这边的话，就是特别好，大口吃肉，哎呀，太香了。嗯，特别软烂啊！再来块瘦肉吧，你看这个肉，想不想吃啊？想吃的话，看我的视频就行了。嗯，他这个应该是用鲜货做的，而且的话，人家这个大哥的这个配方啊很独特，据说他这个奶奶的爷爷是这个慈禧太后的这个御厨啊，所以说他这个慈禧太后的话本身也很喜欢吃这个肘子。我说的实在话，我现在这个待遇啊跟这个慈禧太后的话是一个待遇啊，一个人独享这一个大肘子，这个大肘子2.5斤，太过瘾了，爽。此时此刻的话，如果说有酒的话就更好了，因为咱这个今天的话不方便开车，所以说的话咱这个车就不开了哈。哎呀，你看这肉，哎呦，太过瘾了，特别的烂火啊，有一种这个农村参加这个大席的感觉啊，太过瘾了，哎呀，太香了。